今天呢，我们现在就是元宵节，然后现在想要随机的来一个好朋友开的蛋糕面包坊里面买东西，没想到碰巧他真的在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边的东西，因为他纯手工，很用心做的。到时候你再看看你再 guess what it is。哇，谢谢，这是给我们的。对啊。哇，谢谢。这是什么口味？觉得为什么是小小兵跟星球大战有什么关联吗？后来我得到一个真理，没有为什么，就是想要这样。所以我觉得以后我们在做作品的时候，不要问他的为什么，我就是想要这样。我想到我小时候的时候也有做过灯笼，然后可是那时候根本没有看到去哪里展。但是这几年我去看花灯的时候，渐渐的发现，其实小时候做的灯笼应该是有拿去展出的，只是我不知道被展到哪里去。然后我记得印象很深刻，做那个灯笼最辛苦的其实是，就是那个一开始的时候要用那个上面那个竹条的时候，其实蛮紧的，因为要把它们折成你想要的样子，然后打结粘起来，之后再把布贴上去再涂颜色，其实也蛮难的，因为常常做起来会跟你想象中差很多。这是我对做灯笼的印象。有，还在。
我们今天在汉声广播电台，然后我们现在要来录制一个就是电台嘛。我们现在录完了，这就是阿君爬爬照的阿君，也感谢他。大家到时候记得听节目。我会进第九日啊。对对，好兴奋啊！好兴奋。